桃园的邱先生呢，一年前是透过派遣公司来介绍到了手机厂工作，结果到了今年七月，手机厂是大量裁员，一次解聘了500多人，他也名列其中。但是让他不满的是，从头到尾只有一封简讯要他走人。他说公司到底把他们当成什么？得不到应有的劳动尊严，更不要说资遣费，也不知道向谁来要。而现在呢，劳委会强调已经介入调查。掏出手机，秀出征才面试通知简讯，有工作找上门，本来应该要高兴，但邱先生却很火大，因为三个月前手机大厂大裁员，一次解聘了500多人，他也是其中一人。你要解雇我们没关系，可是你要先跟我们讲，说怎样，让我们好接受啊。大量解雇，然后过了没多久，你又大量增人，你现在对当我们是什么垃圾就对了啦。会这么生气，全是因为尊重两个字。去年邱先生透过人力派遣公司到知名的手机大厂工作了将近一年，每天工作超过12小时，他一直以为有朝一日能转成正式员工。中午就收到说你什么时候不用来这样子啊，我看到就很生气哦。毫无预警丢了饭碗，已经够傻眼。法律规定的资遣费，邱先生也领不到。我反应，可是他们没有人要理我。叫天天不灵，叫地地不灵。难道派遣工的权利真的不如一般劳工？但其实法律规定，企业不能用派遣规避劳基法。雇主要炒鱿鱼，必须要提早预告，也必须按照工作年资发放资遣费。要是有大量解聘，更必须事先通报当地政府。只要没做到，劳委会就能开罚20到30万。只是法律写归写，实际上派遣劳工丢头路，权利保障到底要向派遣公司讨，还是手机大厂得负责？这责任理不清。我们地方政府在依法去查明到底他宏达电是假派遣真雇佣，还是他事实上是由派遣公司雇佣派到宏达电。被指控的手机大厂强调人事异动，一切都依聘雇合约形式，但派遣员工的权利的确被牺牲，这责任该由谁来担？劳委会正在厘清。中央新闻黄明君、侯清理台北采访报道。